我们先来看一下，是湖南湖北队先攻，而米卡非常自觉地站在了沙刺的位置上。我们可以看一下场地中间，米卡脚边有一个小标志物，那个是沙刺的位置，只有这个位置之后的人可以直接攻击四分位。而因为湖南湖北队是女孩丁楠打四分位，所以一上来可能会给四分位直接带来这样的杀伤。来看一下，球开出来了，直接奔向四分位，直接哦，又有黄旗，黄旗是代表有犯规。我们停顿一下，先来看一下。这个球接住了，应该是有效的，但是看一下黄旗犯规出现在哪儿。但是这次开球的进攻打的还是很不错的。哦，进攻方越线传球，越线传球了。对四分卫来说呢，你虽然可以跑，你也可以传，但是传球的位置是一定要在起球线后才可以。而很多新手四分卫会因为太想传球了，忘掉这件事情。过线。但其实像大笑说的，其实战术跑出来了，对，这个战术打出来了，所以能继续攻的情况下是有机会的。但是二档往后退一下，给到一个假交替，给到丁楠，但是被识破了。米卡的防守注意力非常集中，眼睛太厉害了。这个球的关键点在于你能不能骗过防守人，把重心偏移。但是米卡已经意识到了球在小南的手里，直接完成这样的一次拔旗。对，而且我们作为混合的项目来讲，就是小南去打米卡这个点是很困难的。对，因为两个人是直接对位嘛，对，你身体素质上是有很大差距的嘛。对，卓贤是不是在场边看？因为今天第二场来解说了，跟自己打的时候这么看的其实会更直观一些。嗯，橄榄球真的是一个又需要体力又需要观察的。假的，两次东西都是假的，给到了子成这边，能不能够完成？没有，又把旗子拔掉了。米卡的防守能力太强了，小心小心，别受伤别受伤。没事吧？没事没事没事。因为我们虽然刚才大教提到了腰旗橄榄球要尽量避免对抗，但是首先场地有限，另外它毕竟在运动当中难免会有这样。我觉得还是就是任何运动都一定会有合理的冲撞和接触，否则你很难起到很好的效果呀。现在压力给到了湖南湖北队这一边，海外队一次很好的防守。而现在我们看，就是今天早上我跟超人指导聊的，就是面对米卡是一定有人要站在沙四的位置上的。看起来目前首先把这个任务交给了之前防守上非常出色的孙祖军，尝试给米卡一些压力。嗯，而且看一下这次进攻怎么打呀，一次长开球很有可能走屏幕下方完成一个连线。来看一下，米卡想传能不能接住，传，哎呀，没有接到。其实传的不错，是的，是的，大了一点点吧，大了就大了一点点，一点点，一点点，没关系。这个几乎是跨越四分之三个场地的传球了。因为海外队他们采取长开球战术，可以给米卡制造多至少一步的观察空间。对，这也是因为米卡能力太强了。这个用别的运动的话讲，就是拉开空间嘛。没错，说白了，给他一个更好的空间。而且哪怕我没有传球的机会，以米卡的身体素质和他的突破能力，是能够往前推进的。可以推进啊，对啊。还是传开球，假的，还球还在米卡手里，可以自己跑，要自己来，晃了两下，晃不进，没有蹬住，太快了，米卡达阵成功，第一个达阵来自米卡个人能力的展现，完全是个人实力，两个左右的变向直接晃走了两个防守队员，是。这个我只能说，其实还是一个传球战术，但是因为湖南湖北队其实盯得不错，只能让米卡自己跑，但是米卡的个人能力确实太强了。说白了，还是这个 Plan B 成功了。Plan B 成功了，没办法，这个是。我在想，超人之手要不要考虑更换一下四分位？因为刚才大乔提到的，丁楠直接对位米卡在这个位置上，压力太大了。但没有换，还是让小南去打四分位。同时，我们看让两个外接手，让一个外接手在四分位身边做保护。一个盯人防守的换是假的，中锋自己开球被看到了，但是有黄旗出现，有黄旗出现，看一下是不是犯规了。应该是开球违例了，开球违例了。有一些着急啊，有些着急，进攻方第二次出现进攻的犯规了。因为中锋是一定要先完成交地球的，小南这球没有接到，他自己就跑了，所以这个是违例的，这需要往后罚码的。是的，那这样本就有些困难的进攻更是雪上加霜、啊。是啊。其实米卡现在就好像一个刺客一样，他去切对方的 C 位，但是这个刺客现在能力太强，经济太好，装备太足了。
我觉得现在米卡这个位置更像是足球场的这个 box box， 没错 ，B2B 这个位置，没错，防一手抓，来了，米卡垫在最后面，小南要自己跑，在看球的位置，小南要自己来，但是这个球已经先被拔掉了，先被拔掉了，这个球啊，清晨的反应非常快，他意识到小南在观察队友的时候，果断的选择去杀四。而同时，因为如果小南这个球没跑到那么深的话，清晨是犯规的。对，但是拔旗这一下也很干净啊。对。又是把湖南湖北队逼到了三档，哇，这个压力太大了。现在零比六，零比六，上半场一分半，这估计。这次进攻对湖南湖北联队来说，其实是必须要得分的啊。开球之后，一个向后的抛，但是米卡反应太快了，没有抛掉，但是出界了，应该。出界了，出界了，出界了，出界了。啊，当你在橄榄球场上发现一个米卡这样的选手扑来的时候，你难免不会紧张啊。急啊，而且急啊，就是你现在落后的程度，是你一定在进攻中会急的。国阳有没有考虑，就是以后咱们队内去玩一玩，但是最好跟米卡不站在对面的位置上。队内橄榄球应该要请米卡先跟我们十个人做个培训。对，然后当个裁判。对，或者教教我们，让他那边少个人，没事也可以，好主意。少一个人，让他一个人吧，别让他少人，直接让他一个人。1v5，那就变成纯训练他了。对，长开球还是米卡的调整，还是要打传球战术。假传没有给，被盯的不错，还在观察。但是有犯规，是这样的，我刚才前面提到了，如果拔四分位的这个人不是在杀四位置上，而米卡在起球线后的话，拔旗是犯规的，你是不能上来拔这个旗的。对，急了，但是没办法，你只能这种办法去限制米卡。我可以吃一个犯规，我是愿意吃一个犯规的。战术犯规嘛，你延误他一下，我可以吃一个犯规，你别把球传出去。但是时间上其实对，湖南湖北联队来说，上半场比赛还有30秒，如果只输一个球权，我觉得能接受，我直接能接受的。对方换了陈鹏万里上，对，陈鹏万里其实是身体素质非常好的一位选手，他昨天篮球赛的时候非常太厉害了，对。但是杀四位置上还是让孙汝军吗？汝军在。同样长开球，长开球的话，看看两个外接手的位置。有没有人在安全路线接一下球，一个交叉选择了端距离走，回头接，哎呀可惜呀，两个女孩跑在了同样的一个线路上，这个球确实球速也比较快，对于内内来讲有点不好接，是，不过还有一次机会，这一次我觉得倒有可能是米克的个人秀了，要自己打了，有可能就是前面几下都感觉传不是特别好，对，看看超人指导会不会选择让更多的人去冲击米卡，虽然杀死的人我们在四 v 四中只能有一个，但是可以比如说让陈鹏万里去做一个另外的一个我们说这个协防的人，换位了，换位了，换了，果然陈鹏万里去杀四了啊，换位了，来看一下米卡，但是有人出来了，好好球、哎、一个成功的破坏，丁楠可以攻防转换，还可以再打一次，这个球，这个球先打一个屏风短传，把人放进来，然后长打一个直接的打阵，但是这个球丁楠的防守站得很好。对，因为前面几次我觉得米卡传球的意图还是比较明显的，是，而且现在有个问题就是接球的是两个姑娘嘛，所以他传得快姑娘接不住，他传得慢中间就容易被延误，是，所以现在就是米卡到底要不要自己来的问题，而且米卡这么打体力上我感觉没什么问题啊，他没问题的，他没问题的，这不愧是早晚波比跳的男人，直接进行杀四吗？但是这一下有没有机会打阵？看裁判的位置，先出界，可惜了，他脚是先踩到外面了的，先出界了，球传得很棒啊，这个球太可惜，太可惜了，一个战术成功了，有点着急了，是有点着急了，但是这我觉得士气上是一个提升啊，是有机会的，是的，是的，而且我觉得湖南就超人指导意识到米卡肯定会往前扑，那这样的话把所有的地儿全放出去，然后去进行一个这样接球的选项。对方的队好像在分配他们男生的体力，他也把陈鹏万里又换下去了，是的，是的，进攻回合暂时让他休息一下，其实对于海外队这边米卡要得 hold 住，想传没有机会，往里跑，米卡射来了、oh. 这个球还是被拦下来了，而且这边应该是已经把旗子拔掉那这样
这样的话是不是那比赛结束，我还是那句话，一个球的球权落后我是能接受的，是能会来说的，是能玩的，是能玩的。